我是老胡，欢迎收看胡侃。到星期三，俄乌冲突爆发呢，已经整整半年，很多最初的想象被打破。然而呢，转折没有出现，一场对生命和财力都造成巨大消耗的持久战，在世人眼前生生成为了现实。连《华盛顿邮报》的一篇评论都说，世界站在刀刃上，我们仍然觉得这只是一个序幕。人们的第一个预言是俄罗斯会打一场迅速摧毁乌克兰抵抗意志的闪电战。战争爆发不到一周，英国呢甚至提出要接纳乌克兰流亡政府。然而俄罗斯的闪电战没有成功。第二个预测是只要打持久战，西方的制裁跟上来，普京就完了。然而呢，普京没有完，他的支持率很高。从战场上看，俄罗斯放弃了最初攻打基辅的目标后，重新聚精会神于顿巴斯特别军事行动，取得缓慢但坚实的进展。近日，俄军又攻下顿涅茨克和哈尔科夫地区的两个战略要地，控制整个顿巴斯地区已是时间问题。乌军近日在南部战场加强行动，炸毁了桥梁，对俄战区实施远程炮击，但他们形不成战略意义。俄罗斯国力数倍于乌克兰的战略态势呢，得到了延续巩固。美西方对乌克兰的援助和对俄罗斯的制裁，未能决定性的跑赢俄罗斯对乌克兰战争能力的打击和破坏。此外，俄罗斯的战争动员仍处在志愿兵的水平上，并没有向义务兵升级推进，他还留有余地和预备队。现在的情形是，欧洲呢先露出了一些疲态，欧洲民众不断降低支持援助乌克兰的意愿，俄罗斯似乎打赢了对西方的能源战，对即将到来的冬天，欧洲舆论表现出越来越多的不安。近日，已被俄罗斯控制的扎波罗热核电站区域呢遭到了炮击，引发世界的不安。俄罗斯备受西方敌视的学者杜金之女遭到了暗杀，增加了人们对俄乌战争有可能打得更加惨烈，而且呢不顾规则的担忧。但是在老胡看来，俄乌战争呢正逐渐形成某种战场稳定性和政治预期。俄罗斯拿下顿巴斯和建立起与克里米亚的陆地通道终将实现。乌克兰能够打一些小反击战，但注定没有能力实施战略反攻。西方的援助呢，只能帮着实现承认上述领土变化基础上的俄乌新平衡。俄乌将磨磨蹭蹭地逐渐走向停战。对当前的消耗战，我认为呢，俄乌都已经形成了一定的适应性。只要西方做不到把乌克兰武装的比俄罗斯常规力量还要强大，俄罗斯它不动用核武器，战争就大致是当前我们看到的样子。俄罗斯既国力远大于乌克兰，又是核大国，战场形势不可能啊通过乌克兰增加火炮打击力量来实现重大改变。这样的发展趋势，美国呢恐难接受，我认为。因为华盛顿一方面呢要彻底削弱俄罗斯，一方面呢他还想要用俄罗斯的从此一蹶不振来恐吓中国。当乌克兰乃至欧洲都接受俄罗斯至少有限度打赢战争的时候，美国呢很可能想把战争继续推进下去，以求一个至少在政治上看上去俄罗斯惨败的结果。这是俄乌战争最不确定的方向。美国呢近日刚刚宣布再向乌克兰提供 7.75 亿美元的军事援助。那么战争能不能结束，何时结束，最终呢恐怕取决于华盛顿的意志。